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是5月31日，农历4月24，星期五，欢迎收看特区新闻。下面来看内容提要：安民心、树信心、团结一心谋发展。李老宝副主席率特区政府代表团到各县走访调研，并召开群众会议，积极响应中央号召，同盟军司令部某集训中队组织开展农副业生产种植。木邦县县大队举行集训队结业典礼。5月26日至29日，以缅甸联邦第特区副主席李老宝为首的特区政府代表团，分别前往蒙古县和木邦县走访调研，深入了解地方政权建设、安全工作和民生以及对外关系联络工作，并召开群众大会。特区农林水利部部长李国兴。矿业与能源部副部长饶卫，政策研究室主任张平，外事部副部长李家宽、资国祥以及果敢县副县长赵德相随同前往。5月26日，代表团一行首先抵达蒙古县调研，并到蒙古区召开群众大会。蒙古县县委书记李志茂、副县长保乐宗、张于发以及蒙古区主官陪同参加会议。在群众会议上，李老宝副主席主要向群众介绍了特区征兵政策，并着重讲解同盟军这支军队的性质，强调这是一支由各族人民子弟组成的人民子弟军，在这里人人平等，没有民族歧视与压迫。特区政府支持并鼓励民众举报同盟军军人任何违法乱纪行为，并将依法予以严惩。李副主席强调，特区政府坚持宗教包容政策，尊重每一个民族的宗教信仰自由，致力于创建一个没有歧视、各民族平等团结的和谐社会。地特区的所有公民都受特区法律保护，这是特区政府的民族政策，也是特区人民的基本权利。当天，副主席还向群众介绍了当前特区战后复兴的首要工作任务是把教育和医疗卫生工作做好，让人民群众实实在在享受到应有的社会福利。他呼吁群区各族人民与政府团结协作，共同携手建立一个民主、自由、平等和发展繁荣的新特区。5月29日，特区政府代表团一行抵达木邦县，并在上午召开地方政府工作调研会议。下午2点，代表团一行在县政府大楼召开群众会议，木邦县县委书记彭新强陪同参加，木邦县教师和妇女会代表以及当地群众近200人参加会议。当天会议中，各地区群众代表向特区政府代表团反映了目前当地百姓所面临的生产生活问题，希望特区政府能够安排解决部分地区的电路纷杂和断线问题，并改善当地玉米价格低廉和交通不便等问题。特区外事部副部长李家宽对群众反映问题进行回应，并表示，目前特区政府还在进行各方面努力，争取解决交通、贸易等问题。据悉，由于蒙古县和木邦县都是有多民族聚居的地区，参加会议的群众来自多个不同民族。代表团在召开群众会议期间，还专门配备了翻译人员。当前正值特区光复重建的关键时刻，各行各业百废待兴，为坚持发扬缅甸民族民主、同盟军自力更生的奋斗精神，缓解重建压力，缅甸民族正义党中央下发了关于号召全军坚持自力更生的暂行政策，以促进部队生产，改善官兵生活。全力支持特区重建。5月29日，同盟军司令部某集训中队积极响应中央号召，组织开展自力更生农副业生产种植。在种植地里，来自集训队的队员们手拿工具，口含吊子，分工明确，翻土、播种、施肥、撒农药，有条不紊地进行着玉米和各类应季蔬菜瓜果的种植。为响应中央号召，
我们集训队打算利用1周的课余时间，将此次种植工作完成好。种出来的蔬菜、瓜果可以改善部队伙食，玉米则可以用于养鸡、养猪，或是对外出售，增加收入。面对镜头，集训队区队长李泥水细致地给我们介绍道：“拿得了枪，种得了地，一直是同盟军坚持发扬的优良作风。部队自给自足的生产，不仅有助于改善官兵的生活条件，减轻人民负担，同时在进行生产的过程中，还可以进一步增强官兵们的凝聚力和向心力，增强团结，克服懒惰。历年来，同盟军不仅自己开展劳动生产，更积极帮助群众进行劳动生产。长期的劳动交流和生产互助，促使同盟军与地方群众建立了牢固的军民友谊，为特区的建设持续奠定了坚实的基础。5月29日上午8点，缅甸联邦地特区木邦县县大队集训云芒结业，并在驻地举行结业典礼。木邦县县委副书记韩家华、县大队教导员李德强、司法科副科长王胜直出席典礼，集训队相关负责人及学员近100人参加。典礼上，李佳龙区队长首先就此次集训学习做了总结汇报，随后由司法科副科长王胜直宣读了优秀学员表彰通令，并为受表彰的学员颁发荣誉证书。典礼中，县大队教导员李德强对集训队学员在训练中的吃苦耐劳精神给予了赞扬，并希望他们在今后的工作中持续发扬同盟军不怕苦、不怕累的优良作风。典礼最后，韩家华副书记发表了讲话，他表示，虽然学员们圆满完成了集训任务，但本次训练学习的时间和内容并没有达到集训要求。所以，他要求参训学员在今后的工作中和执行任务实践中，仍要加强学习，不断完善和充实自己，继续为争取民族平等、自由、实现和平、民主富强的缅甸新邻邦国家而努力奋斗。今天的新闻内容播送完了，感谢您的收看，再见。